本御衣上印有蜻蜓的含义是？日本的雨衣其中印有蜻蜓的图案代表什么意思？我的答案是 B， 蜻蜓感觉跟胜利没有什么关系啊，感觉蜻蜓是一个很正直的昆虫。它很正直？不是，你自己想想看，你没有听过蜻蜓什么坏话吧？谁说它坏话？说蝴蝶啊！不要再互动。今晚九点，东森综合台全民新攻略。